好的，各位亲爱的小老弟老铁们，过来聊。那今天呢，跟各位推荐呢，这一集我们来推荐一个这个Type C， 然后接这个 Lightning 的这个Lightning 的这个传输线啊、哦，然后它这个是可以快速的传输，然后它有三米长啊、哦，它支援就是 iPhone、iPad、iPad 哈、哦、这个，然后重点是它有十年的保固。哦、那因为就是你买这种传输线很容易就是会坏掉，那我就是我觉得你可以买那种编织的，那我今天买这一条还是不错，原因是它有十年保固，这个反正它有十年保固，有坏就可以换，所以我非常推荐这个牌子。然后这个是 Moshi 的，这个是我在它的专柜买的，它990块。然后它呢，你这边它有一个这个 QR code 嘛，你只要一扫，一把它刮掉，一扫它就可以马上登录官网，所以你的资料就马上填一填，就会在官网里面，它就会保固十年，所以我觉得非常方便。如果你有问题，你就把这一个，其实也不用拿这个盒子，你只要告诉他把这个产品拿过去给他，好、哦、专柜，然后他就是查资料就可以帮你换新的，然后他就是可以延长你装置电池的寿命。所以这个三米的900多块，我觉得是非常的值得。那我已经有买过他之前他的这种编织的，那我没有买过这种全部塑胶的，所以我就是今天我们来看一下说这个如果全部塑胶的它是怎么样。那它就是它的这个面它就是这种光滑的，那其实这个你也不用担心它说它很容易坏掉，因为它这个线啊，我觉得它非常的粗啊，它这个线啊，它这个线材我觉得很粗啊，所以就是我觉得没有关系啊，就是你们不用怕，而且它有十年的保固。好、哦，这个要怎么念？这个念 Moshi 吗？还是什么？摩西的啊、哦，然后它有这个可以去捆绑的，所以这个然后它的线呢，我觉得它是非常有韧性的。其实我刚才已经有稍微测试一下了，那就是很有韧性。然后它这个头就是也很不容易就是坏掉或断掉。然后另外它的这个做工都很精细，所以就是这一集就是很简单说，如果你要买线啊，我是觉得像这个摩西这个牌子是我觉得也是蛮有名的、啊。重点它有十年保固，拜托你十年保固，这个线一坏就换。对不对？一般苹果的这种线可能就一年就要换了吧，那这个可以保证十年，拜托你这十年到底可以用坏几条，所以就是我会推荐这个，我可以再买一条这种快速的来做传输线，那你要玩游戏或一些什么就不用被线索就是线材所设限住啊，所以今天就是跟你们推荐这个产品。那因为它也没有什么东西啦，所以就是稍微就是好的东西跟你们推荐、哦、这个十年保固的这个摩许的这个三米的传输线。好，那今天这一集就到这咯。